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我们的肺部是身体中最重要的呼吸器官，也是身体中最脆弱和最容易受伤的器官。进入冬季，天气干冷，病毒肆虐，我们的身体需要更多的水分，皮肤变得干燥，经常口渴，尤其是喉咙干痒，想要咳嗽。冬天我们肺部的天敌就是干燥和病毒。很多人都会焦虑，害怕自己中招，总感觉自己哪都不舒服，尤其是感觉喉咙干痒、鼻塞、咳嗽，然后就开始吃药。俗话说是药三分毒，很多时候我们只是心理作用。在这个时候少吃药，多食疗，多喝这碗养肺汤。食材常见，做法简单，润肺止咳好处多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几个新鲜的金桔。第一，金桔具有生津作用，可有效缓解口渴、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等症状，而且有开胃作用，可增强食欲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消食功效，促进消化，用于缓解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等症状。第二，吃金桔有促进体内酒精的代谢，可用于醉酒之人醒酒。第三，防感冒，金桔具有增强抵抗力的作用，可有效的预防感冒。而且金桔它的果实当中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它含维生素 C 的量比较大，还有金桔带等成分，对维护心血管的功能、防止血管硬化、高血压等等都有一定的作用。把准备好的金桔倒入大碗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加入1勺食盐，下手把金桔搓洗干净。它是能够连皮吃的水果，因此一定要洗干净，洗去上面的一些农药残留和一些残留的灰尘杂质，这样清洗过后，我们才能更加放心的食用。将它一个个的搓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再倒入清水将它冲洗干净，冲掉表面的食盐残留。接着将金桔打上十字花刀，这样煮出来的汤更加入味，金桔的营养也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大家也可以将它对半切开，对半切开之后要将里边的籽去除，这样食用起来的时候会更加的方便。全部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梨，梨是古代近代都常食用的一种水果，它被誉为百果之中，味甘微酸，性寒，含有多种营养元素，对于维持身体的水电平衡、健康状态都非常的有好处。它还能够润肺清燥、化痰止咳，所以对于干咳少痰、咽喉部的干痒疼痛、声音嘶哑、痰粘稠都可以多吃一些梨。再一个，它有促进肠胃蠕动的作用，因为梨汁里边含有大量的纤维，是肠道最好的一个清洁工，可以使肠道的细菌、肠道的垃圾毒素及时的排出体外，改善便秘，还能够保护肝脏，适合于少量饮酒的人，因为它对肝脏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能够促进酒精的解毒。将梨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将它对半切开，切成4份，去除梨核，再把梨切成小块，大小适中就可以。全部切好之后，和金桔放在一起。接着再准备6颗红枣。说到红枣，几乎每个人都是经常吃的，并且还会经常用红枣泡水喝。红枣对女人是非常好的，比如经常用红枣泡水喝是可以美容养颜的，
并且睡前喝一点红枣泡水是有助睡眠的。每天服用适量的大枣茶，能够起到很好的补肝作用，非常适合那些肝功能比较差的患者。如果每天独用一杯大枣泡水，坚持1个星期的时间，身体中的血清蛋白会有效的增加，这样就具有很好的保肝排毒的作用，能够使肝功能越来越健康，皮肤也会越来越好，减少出现色斑的可能。准备好的红枣，我们加入面粉将它清洗干净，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，放入碗中，然后用剪子在红枣表面画上一个口子，这样有利于红枣的营养成分更加的容易释放出来。接着准备3克枸杞。枸杞是人们生活中最常见的一种滋补产品，它的应用是非常广泛的，在平时可以食用，也可以药用。枸杞性为甘平，中医认为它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明目和养血，增强人们的免疫力。对于现代人来说，枸杞最实用的功效就是抗疲劳和降低血压。在平时的生活中，我们可以多用一些枸杞泡水来喝，对身体的好处是非常多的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把水煮开。煮开之后，先让它煮上5分钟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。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美食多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帮美食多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然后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冰糖不要加太多，口感略甜就可以，主要起到汤汁粘稠的作用。用勺子搅动，使冰糖融化，然后转成小火，再煮上30分钟。30分钟之后，再把枸杞加进去。现在汤汁已经变成淡黄色，晶莹剔透，非常有食欲。这就是金桔和雪梨的汤汁煮出来了，食材已经煮熟了，散发着阵阵清香。把枸杞煮上2分钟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金桔和雪梨可是绝配，冬天经常给家人煮一锅，清甜滋润，润肺止咳又化痰，全家人都适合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